Hello， 大家，今天天气很好，出来找个地方飞无人机。第一次玩，找个空旷的公园试一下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这里了，我们现在下车啦。那边就是我刚刚停车的地方，然后走过来很近，这就是它的一个入口之一。车是不可以进的，只能骑自行车或者徒步。那我们就开始进去找地方吧。有好多骑自行车的人。给你们看这个小水牛，那边看到有个大草坪，但是周围树还是有点多。看看后面还有没有其他的，再往前走走。这个地方我感觉还是适合骑自行车来，因为它好大。我这里走了大概快半个多小时了，才走了不到一半，还有很远，感觉适合骑自行车来，慢慢骑，慢慢逛，看看风景，听听音乐什么的。你看，像他这样骑自行车来就舒服多了，走路真的还是有点累了。那边我看到那边草坪还挺大的。作为备选方案，再往前走一点，多逛逛。现在没有上班，在家里休息。上班太久了，需要一段时间恢复，因为感觉哪都痛。有时候20分钟站着，就会觉得腰特别的痛。那边有人野餐，在这个大树底下，有小朋友在野餐。这个地方很适合一家人周末来，很棒。这个地方很安静，没有那种城市的喧嚣的感觉，听不到车的声音。这个地方它不断的飘落叶下来，看我走了1个多小时，找到了这么一个地方，走近一点。哦，终于走到开阔处了，这个地方非常的完美。待会我们就在这里飞无人机，你看，还有起降平台都给我准备好了，我的妈，就是这里了。待会无人机就放在这上面飞，非常完美。哎呀，坐这里休息一下，走了1个多小时，累死我了。我的前面是一片空空旷旷的大草地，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万里无云。喝口水，吃点东西，饿了。我买了面包。给你们看这个里面，这个面包它卖了我4.5欧，这么大一个面包，因为我刚咬了一口，感觉不对劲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就放了这么一点肉，薄薄的一层，大概放了1、2、3、4、5、6片萨拉美，然后2片的马酒，真的服了。你如果是这样子去看它的话，你都看不到那个肉在哪儿，薄薄的一层。现在拿出我们的小飞机。哒啦哒啦 ，OK。我买的是畅飞的套装，所以它有3颗电池。弄好啦，我们现在把它放到那边去。这个平台非常的完美，刚好可以架飞机。现在要回家啦，已经把那个地点标好了，很适合飞无人机。周围没有那种很高的树，也没有什么建筑和遮挡，也比较空旷。我已经标记好这个位置了，
下次来还在这里飞。只不过今天因为是第一次来这个公园，我把车停的位置太远了。我从停车的地方走到这里，我走的比较慢，可能用了大概1个小时左右，总共来说还是蛮远的。这个位置我现在又重新看了一下地图，有更近的停车的地方，下次就可以直接开到这边这个方向来，等于是从另外一个入口进来，会好很多。现在就要走回去了。走了，他听到我的动静可能吓到了。那我也走喽，拜拜喽，小松鼠拜拜喽。没事呀。你在干什么呀？哎，怎么样？哎，好，站一下，然后画画，是不是？站一下这个，站一下这个，站一下这个颜色，好不好？哎，好，站一下这个颜色，这个，站一下这个里，画，哎呦，好聪明啊，喜欢画画是不是？喜欢。好，这里站一下，好。来，我们来画这个胡萝卜，画胡萝卜。怎么样子？在这边来，在手上画画然后把手按在这里，按一个手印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好聪明啊！换一只手手好，这个手手。又按一个手印，是不是？Hello， 下班了。回家的日常一天又过了。阿蕾西亚在干嘛？在睡觉。哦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今天带大家去打卡一家都灵巧克力博物馆。这一家是都灵最著名的。我们现在在 Via Sacchi 38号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已经到门口啦，就是这里。我们先进去买票。行 ，OK。进馆之后，工作人员会给每一个人配发一个语音导览器。用法很简单，只要将导览器贴近展品左下角的巧克力 logo 标志，就能自动触发对应讲解，而且支持多重语言选择。跟着它逛展，每个展品的故事都能够听得明明白白。公元前1500年的南美洲，玛雅人率先发现了可可豆的价值。他们将可可豆磨成粉，混合水、辣椒等制成苦涩的饮品，在祭祀和庆典中使用，视其为连接神与人的神圣食物。这就是巧克力最早的雏形。眼前展示的是南美洲古文明时期的传统巧克力制作工序，从模具中完整脱模后手工分割。这是可可豆原产地延续1000年的原始工艺，也是现代巧克力制作技术的雏形，能直观地看到巧克力最初的制作形态。巧克力最初在欧洲是仅供贵族享用的饮品，直到17世纪传入都灵后，当地工匠改良配方，融入乳制品，才让它从宫廷走向大众，逐渐演变成如今的固体巧克力。展柜里这些精致的银质餐具、彩绘瓷杯，都是中世纪欧洲贵族饮用巧克力饮品的专属器具。因为巧克力曾是稀缺奢侈品，只有贵族阶层才能拥有，
这些器皿的工艺和材质也直接体现了当时巧克力的珍贵地位。展柜里摆满了都灵特色的巧克力蛋，外壳雕刻着复古花纹，都是都灵巧克力匠人延续100年的经典品类。旁边还陈列着米奇、大熊猫、圣诞老人、7个小矮人等造型的大型巧克力玩偶，每一个都是由手工雕琢而成，细节栩栩如生，既展现了现代巧克力工艺的创意巧思与精湛技艺。在博物馆的最后，还有科普电影展现了可可豆从种植、采摘、运输到工厂内经过烘焙、研磨、塑形的全流程，到商店的这个售卖。这里是自助品尝区，可以品尝他们3种巧克力。这个是白巧，刚好有一个小朋友掉了一片在这里，我就开了。好甜哦！这一款是牛奶巧克力，这个是黑巧克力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黑巧克力。没有那么甜，但也不会很苦，很好吃。好了，这边就是出去了。Grazie。刚刚小姐姐请我们吃了一颗巧克力。榛子味的榛子味巧克力，好吃。上楼之前把手环放在这里。诶，它的出口是在一个糕点店里面。有好多小糕点，还有好多巧克力的种类，特别多。各种巧克力伴手礼，都包装的都很漂亮。买一点混合的回去给老婆吃吧。Sono farciti.啦，大大买了一小包给老婆。它是这个拼组的，这个是88欧1公斤，然后这一袋呢是11块钱，11欧元。总的来说今天感觉很舒服，它里面有好多那种互动的游戏啊，好多那种多媒体交互的东西，特别有意思，感觉还挺值的。现在我女儿还太小了，还吃不了巧克力，她现在才2岁不到。等她更大一些，我一定会带她再来一次的。好啦，现在打卡结束啦，我要回家喽，拜拜。Hello， see ya。See ya。哈哈，嘿嘿，嘿嘿。
在这里，看镜头 ，Hello， 哈哈。今天我们来过一下夜生活。这边是都灵最古老的广场之一，周围都是夜生活区，全都是酒吧。慢一点嘞，撞人了。过马路门牵手手，慢一点。周末还会有那种卖书的集市，摆在沿街的途中。对面是圣母玛利亚大教堂。哎呦，你小心一点，宝贝。一个。哈哈。累了没呀？哎呀，没累，哎呀，还有力气，是不是？嘿嘿，你学我是不是，大德子？你是不是在学我？你是不是在学我啊？你学我蹲在这里是不是？你蹲不住了是不是？哎呦，你是不是不会亚洲蹲？完蛋了，雷西亚，你不会亚洲蹲。大家，我们走吧。这老外的审美也是很奇怪的，这幽蓝色的灯光照得跟幽灵古堡似的，好开心！今天晚上带他出来逛，好开心，是不是？你怎么蹲下了？就蹲下。我俩蹲在这里啊？我俩蹲在这里干嘛嘛？不走了，累了是不是？累了。那我们去外面坐下来休息一下好不好？一路上不知道在看什么，看得很认真。他可能是进入了女孩子的逛街状态。我们要准备吃饭啦。洗。吃饭前我们要干嘛？是不是要洗手手？对了，袖子扎起来。走，我们去洗手手。走，我们去洗手手。哎呦，真棒！来，自己搓搓。哎，对，搓，哎呀，好棒，搓，真棒。试试，打开是不是？打开。嘿嘿。来，都给你，好吧？蛋没有了，你的好吃吗？把每一个香肠都要抠出来，先吃香肠。今天中午我俩就简单的吃一点这个披萨，我也是吃的披萨，他也是吃的小披萨。我雷莎特别喜欢吃这个，就是里面带香肠的。这个呢是大香肠已经被他挖走吃掉了，这个是软软的小面包，里面是香肠。这个呢，他吃的另外一种，这个是里面是带番茄酱的。然后中间是一颗香肠，这个吃完香肠你要还给我了啊！给这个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吃是不是？给他们啊！好，我这个是厚切的圆饼披萨，厚的，感觉有点像国内那种必胜客吧，就是一个厚的面饼，上面是一层芝士，然后番茄酱。那些还蛮喜欢吃这种小披萨的那种老外餐，他很喜欢。他托儿所的老师都说。他在学校吃饭可乖了，每次都会吃完。这种托儿所做的都是那种意大利人吃的那种，他都能够吃完。但是回家之后呢，我们自己做的一些东西呢，就是他就可能还不习惯吧。我做的也比较少，不怎么爱吃。有时候想给他蒸蛋呐，或者是炒一些菜呀，或者做的排骨，他都一般般。他晚上在家里都是吃白米饭，他就是喜欢吃鸡蛋。有时候给他炒个番茄炒蛋，他能够吃蛮多的。别的给他做的什么猪肉、排骨什么的，他都不爱吃。慢慢吃。这个冬天之后，他们托儿所也有好多小朋友感冒发烧什么的，可能是冬季的流感。前几天就是已经有其他小朋友发烧没有去了，我们都还好，以为会躲过这一劫。然后昨天接回来的时候，就他也发烧，是不是的？是不是发烧了？是不是脑袋瓜热乎乎的？然后精神状态是还好的，但是就是有食欲下降。昨天晚上大概有个38度半，给他喂了对乙氨基酚之后退了，然后就睡好了。今天还好，今天都没有热了，今天精神状态也还可以。现在已经好多了，他没有像刚刚送去托儿所的时候那么经常的生病了。
就是我们今年是3月份的时候送去的嘛，那个时候大概是在1岁零2、3个月左右，头1、2个月，就是几乎每天都会发烧呀，然后流鼻涕，真的天天都是生病，3天2头要接回来的。但是现在就是过了半年多嘛，现在就好多了，抵抗力上去了，有一个接受的过程吧。第一次和那么多小朋友接触，交叉感染，必须要经历的一个过程。好好，我吃了吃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关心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吃饭啦，待会儿见喽。招手，say 拜拜，拜拜，拔球。Hello， 刚刚阿莱西亚吃完午饭之后睡了2个小时，现在我们出门溜一下。他现在一个人在前面走，不理我，生气了。你干嘛生气嘛，阿莱西亚？为什么生气？采访你一下，宝贝。这样抓着，这样抓着，2只手手，这样抓着。哎，大家好，瞧。Hello， 我们现在要出门啦。你要什么，阿莱西亚？要饼干是不是啊？妈妈拿一个饼干。他不是已经有了吗？他已经吃完一个了。今天我们要去给他买个衣服，他们有个活动，要给他配上橙色的衣服。现在我们出发吧 ，Let's go！ 我们现在已经到了，然后这里都已经布置圣诞的东西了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卖衣服的地方，这个是大人小孩都有。妈妈，妈妈，你要干嘛嘛？个爷，个爷，个爷是什么意思嘛？我没有听懂，宝贝。走，我们往那边走。我们去喝个咖啡好不好？阿丽莎要不要喝咖啡？走吧。现在刚刚12月初，就已经有好多圣诞节的布置已经布好了。圣诞氛围已经开始了。这个吧的咖啡还不错，这是浓缩的咖啡。是喽。那边工那个。我的咖啡机。小心哦。到了另外一家童装店 OVS 的，来看一看。这边是男孩的衣服，这边是女孩子。哎呀，你不要抓嘛，毛球。啊，嘿嘿嘿嘿。毛球。